首先选 YouTube， 之后进来选择 YouTube 频道里面的探索里面的音乐。进入音乐之后呢，不需要播放。它最容易出现的时候是换曲的时候，像这个结束换曲的时候就会有 "bop" 的一声，对。那有的通常前面这2首不会发生 "bop" 的声音，但是后面就会容易发生，在换曲的时候。